天提出是暂缓，那这样子一个协调跟国民党协调是这样子，能不能跟我们说明一下？其实不列嘛哈，那我们还保持的一个效果在于说，其实效果就跟退回是一样，反正没有在处理嘛。那你退回，到时候他还是可以提案啊，所以这个意思是依照我们的意识来处理就没有问题。对，就不讨论，下次院会就不处理，因为每个人是都会有，但是其实的意思就是在说，我们就是要退回了的。院长怎么看财划法被暂缓立案？财政部还没有算出退薪金额。立法院1年来3次修财政收支划分法，哪一次他们在复委前提出过任何的数字版本？所以这个是双重标准，为难政府。这一届的立法院，国众占了国会多数之后，程序委员会本来说它是杀戮战场，我看现在变成大冰箱。只要国众不愿意接受的法案，就直接放到冰箱冷冻起来；只要国众想要表决的法案，马上从冰箱拿出来，随时就可以上菜。今天提出是暂缓，那这样子一个协调跟国民党协调是这样子，能不能跟我们说明一下？其实不列嘛哈，那我们还保持的一个效果在于说，其实效果就跟退回是一样，反正没有在处理嘛。那你退回，到时候他还是可以提案啊，所以这个意思是依照我们的意识来处理就没有问题。对，就不讨论，所以这个排入下去，那到时候他提出是他本身行政院都有他的一个权利啊，没有问题啊。所以这2天有跟就是国民党的讨论，就是说，就是照国民党现在这个暂缓的这样子的这个方向来走。就是下次院会就不处理，因为每个人是都会有，但是其实的意思就是在说，我们就是要退回了的。因为他还是可以提，下一次还可以提啊，对不对？我们所说的退回就是这一次会有，那你要提再提没关系啊。对啊。就是他应该有相对。因为你刚才就提的是暂缓嘛，不是直接用退回的字眼。因为这现在没有什么退回的事情嘛。对。现在退回了，但是我们的意见是你应该做到你相关的应该做应的事情，那当然就是效果是一样的。有说什么是会列入，还是说会一直把它hold住？这有讨论到这个吗？这个部分。没有后续的讨论，但是这部分是个动态的嘛，好，对不对？想想看，1年多来了，财划法已经经过3次的修正，但是都没有，在这段期间当中，他没有提出自己的版本，做一个行政院负责的，应该是要做出来，他都没有提出来，这就是个最重要的一个态势，就这样子。好，谢谢。院长怎么看财划法被暂缓立案？财政部还没有算出退薪金额。立法院1年来3次修财政收支划分法，哪一次他们在复委前提出过任何的数字版本？所以这个是双重标准，为难政府。要问什么？提到说今天在程序委员会上面，然后又版成财划法，然后中午的被暂缓立案，请教这一届的立法院，国众占了国会多数之后，程序委员会本来说它是杀戮战场，我看现在变成大冰箱。只要国众不愿意接受的法案，就直接放到冰箱冷冻起来；只要国众想要表决的法案，马上从冰箱拿出来，随时就可以上菜。就像他们国众去年12月他通过的财划法。结果呢，拖到了今年3月才公告实施。那然后呢，他们马上又在上周跟上上周分别就这一个放在冰箱一阵子才公告的财划法，连修了2次。然而这一次真正热腾腾从行政院端出来的院版财划法，而且呢已经经过了22个县市讨论过、沟通过，也略略品尝过。那么这样的一道菜，从行政院端出来到立法院，就应该摊在阳光下，大家好好的来审查。没想到一道热腾腾的院版财划法，到了立法院的程序委员会，被国众联手丢进了大冰箱，把它冷冻起来了。什么时候可以解冻，我们不知道。如果真的打开这个冰箱看一看，里面有太多民进党的法案了，
过去立法院是不曾用程序委员会来冷冻各党的提案的，不管这个提案未来会不会通过，我们程序委员会都会尊重院会委员会的审查。像沈伯洋委员的提案，像民进党提的很多的国安的法案，都被国众在程序委员会把它冷冻起来。所以我们不禁要问，难不成立法院的程序委员会已经变成副总召跟黄总召的大冰箱？去年已经收掉的收水菜，可以拿出来重新表决，重新送到国人的面前。行政院热腾腾出的院版财划法，却直接丢到冰箱冷冻起来。我们真的要请国众为我们国人苍生请命。攸关中央跟地方财政健全、城乡均衡发展的财划法，我们希望能够有机会赶快的从冰箱拿出来。好，趁着呢现在刚放进去，希望韩院长未来的院会您主持时间，应该把这里面的要给国人的大菜拿出来，让社会来享用，不要国众不喜欢的丢冰箱，喜欢的已经去年的收水还拿出来上菜。如果真的要说试算的金额来，我们就请我们赖士葆委员回去问问蒋万安市长。其实根据上一次的财划法，115年中央政府总预算放到地方的统筹分配税，已经分配给各地方政府喽，金额也算出来喽。我再提醒一次，现在明年115年，到底根据国众去年2修的财划法，到底各地方分到多少钱？地方政府都知道啦。那请问台北市政府，你有把这个金额放到你明年度的预算审查吗？请问台北市议会现在审查的明年度的台北市政府总预算，有放进这一笔中央核给22个地方县政府，包括台北市给你的统筹分配税款吗？如果真的要这样讲，谁在盖牌？谁在盖牌？我们很清楚的看到，为什么有那么多中南部的县市长希望去年2修的财划法能够重新回到行政院版合理的规模，因为他们都很清楚拿到了明年的预算当中，他们被核拨的统筹分配税款严重的不足，严重的不足。可是严重的超过的丰余的台北市政府，却点点加3万公半。得了好处，得了便宜还卖乖。台北市政府蒋万安市长，你根本连明年你多拿到的钱，你都没有在现在审议的明年的预算中表达出来嘛？还说别人，又好意思有好意思说别人，不好意思说自己。我真的要觉得财划法当然如果有计算公式、有条文、有公式、有条文，各地方政府当然可以自行去推估，但是重要的是要先同不同意来讨论行政院版当中的事权，你们接不接受？我们最怕的是事权的部分，精算出来的金额你接受了，你买单了，这个金额我接受，但是院版里面事权的分配你不接受，那这又不符合我们钱权事权下放的精神嘛？所以行政院版的意思是说，事权你先讲清楚，这样的事权你接不接受？如果接受，那这样的金额大家可以讨论。我是觉得财划法本身事权跟金额要一并讨论，不要挑说我没有看到金额，我不想讨论。那请问一下，条文写的事权你接不接受？如果你接受这样的事权，或者你认为哪里要调整，可以把事权讲清楚，金额来精算，大家都好商量。所以呢，还是先请台北市政府回去翻一翻，你现在交给台北市议会审议的明年的台北市政府总预算当中，有没有把中央核配给你的统筹分配税款放进去？